对于台北市长柯文哲说基隆轻轨从头到尾都是骗局，基隆市长林佑昌亲上火线做出回应，大酸柯市长不要因为基隆的城市博览会表现碾压台北市办的城博会而恼羞成怒，就想找任何借口对先前承诺的基隆捷运60亿经费赖账。像柯市长又来哦，每次都这个满口政治语言哦，胡说八道。这个基隆捷运哦，现在每个月哦都在交通部可能要开两三次会议上哦，都积极在进行当中。那我觉得柯市长不要故意找借口哦，想要赖账啊。那基隆捷运已经从中运这个轻运量的一个系统提升为是中运量的一个系统，所以当然不需要再去盖所谓的一个轻轨哦。所以你现在还去扯这个几年前的这种轻轨的事情，实在是很奇怪。那另外，经过市长会议之后呢，基隆捷运整合民生汐止线，提升为中运量的系统，服务的范围也整个扩大啊、而且甚至未来还可以服务内湖地区，效益也增加非常的多。那所以呢，我们依比例基隆市分摊17.7亿，我们觉得很合理哦，基隆市政府也愿意来负担。而且我们在财政上呢，现在也完全没问题。这几年基隆市财政大幅改善，那我的任内呢，大幅减债将近一半，所以现在这个金额哦，对我们的财政来讲哈，绝对不是问题，好，我们也乐意来负担。那至于柯市长自己之前曾经承诺过的，将近60亿的在南港两个地下车站，希望柯市长自己也要记得哦，不要借这个任何的一个借口。想要赖账，那这样子就不好。那至于谁要来新建或者是营运，那交通部当然还要继续找几个城市继续在做讨论。如果台北市有兴趣要营运或者是建设的话，站在整个大台北首都圈一体的这种这个整体的一个看法，我们当然也是乐观其成哈、哦。那也请柯市长哦，这个把自己管好。基隆市这几年的一个城市的发展跟进步，大家都看得到。就连前几个月我们所举办的基隆城市博览会，我相信也大大的超越现在台北在举办的城市博览会哈。那所以在前几天，可能甚至在议会里面，还有台北市议员拿这个来质询柯市长哈。所以请柯市长也不要恼羞成怒。这个基隆的进步大家看得见哈、哦，所以应该是要肯定支持基隆的一个建设，更要肯定基隆捷运的一个发展。协助推动基隆捷运的立法委员蔡思颖也指出，基隆捷运进度如期，他讽刺柯文哲主席不要为了民众党选情而博声量。基隆捷运对于纾解东台北的交通有重要的一个贡献哦。那我想目前几位要参选县市长连任的或者是要参选的人。包括台北市、新北市跟基隆市的候选人，基本上没有人反对基隆捷运，都希望基隆捷运赶快盖哦。比如说像柯文哲柯市长支持的黄珊珊，他其实也透过不同的场合表达说，基隆捷运的系东段的部分，其实他认为甚至还要延长，才能让这样的一个效益更好。同样的道理，新北市政府对于基隆捷运跟系东段整合之后，也乐观其成，也配合在做相关的工程规划。我们基隆市政府也是如此，那市议也很支持基隆捷运整体的推动跟建设。那中央到目前为止还在持续在做相关规划的整合，在9月底10月的时候，他会送环评的相关的资料。另外，我们也会尽速在年底完成综合规划的送件等等哦。所以，我想基隆捷运的进度是一步接一步的持续做下去。那我想柯文哲柯市长其实也参与过多次的会议，他也表达过台北段，他也希望能够地下化。让整体的效益更好，所以我觉得不需要为了说选举要博所谓的声量，都特别在讲一些他自己都否决过的话。记者张启腾报道。